使用拖叉托举车辆，踩下汽车离合器，并将取力器打开。汽车档位放于5至6档位置，操作托臂折放操纵杆，放下托臂到了水平位置，再操作托臂高低操纵杆，调整十字臂，离地面高度在2至5厘米之间，再操作托臂伸缩操纵杆，调整托臂长度，保证十字臂能伸到车的底部。将拖叉座安装在十字臂上，按目标拖车受力点位置进行宽度调整，然后用锁紧销锁死。选择适合的拖叉装入拖叉座，开动清障车进入装载位置，拉手刹，操作操纵杆，托举车上升至车轮离地，对车前桥进行捆绑，操作托臂高低操纵杆，托举车上升，使车轮离地面约20至40厘米。托举过程中，如发现托臂与被拖车前护杠出现干涉情况，应及时调整托臂折放操纵杆，改变托臂倾斜角度，保证托臂与护杠不出现干涉情况，并检查被拖车尾部离地高度，并放开手刹，托举完成。使用拖叉卸载车辆，降低托臂，使车轮刚好接触地面，拆卸安全链，操作托臂高低操纵杆，使拖叉脱离受力点位置，托臂下降到离地约2至4厘米位置，操作托臂伸缩操纵杆缩回托臂，操作托臂高低控制操纵杆完全收回伸缩臂，然后折叠收回，拆卸完成。吊臂机构的操作，吊臂机构与托臂机构的操作可通过控制操纵杆或操纵远距线控来实现。吊臂机构的运动一般包括吊臂升降、吊臂伸缩、绞盘钢缆的收放、吊臂360度旋转。使用吊臂机构吊起车辆，将清障车停到合适的装车位置，踩下汽车离合器，并将取力器拿开。汽车档位放于5至6档位置，操作支腿水平操纵杆，伸出前后支腿，每条支腿可单独操作，操作支腿垂直操纵杆，下降支腿至车轮脱离地面，利用支腿垂直功能调整车体处于水平状态，操作绞盘收放操纵杆，检查绞盘是否工作，然后一边放出钢丝绳，一边伸出吊臂，直到钢丝绳放到合适长度。吊臂及绞盘功能，操纵手动操纵杆，将吊臂旋转到被吊车辆上方，对故障车进行捆绑，检查完毕后操纵线控，利用绞盘收放吊起车辆。在吊重作业过程中，禁止操作吊臂伸出及吊臂下降工作，吊臂吊重重量应严格遵从起吊重量曲线图的规定，并应当严格遵守吊车作业规范。